对我弟弟的支持。好，确实也有很大的压力，但是总体来说这做的非常好，然后也很荣幸见到大家。你好，刘总。这回我们是心里有底了，最起码我心里有底，我大哥来了。他告诉我刚做完了，然后正好是我这几门我会赶，但是我说心里话，他做事是一个非常稳妥的人。谢谢你支持，没事没事，有机会去我们那儿，通过老弟咱们认识了，然后有机会到我这去做一做。好，这是那个第一步，主要是在市场上真正能给大家省钱了，要能把这个事情的效果又能跟那个其实一样的情况下，那它就是一个可推广的一个资本，对吧？那现在这个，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像我，因为我对这个东西不是很懂，但是我一看，我觉得这个能行，能省钱，对，能省钱，省钱，我觉得这个还比较相对来说简单。对，那种人来回翻，彻底太沉，彻底一般的承受不了。这种你们先别吱声了，别吱声了，啊，先别吱声。也是修理工大会，然后呢，大家促进一下娱乐活动，摔个跤，然后我们俩先打个样。不是有祝酒词吧？先打个样。大家都知道海军哥也是修理工是吧？也是从修理工出来，甚至现在还下去修车呢。那修车呀，一定是这个力气比较大，然后呢各种技巧性都有。但摔跤呢，能够体现出这些。咱俩相中一下呢。咱俩那个友谊赛是吧？好。然后我真下手。下手啊！你咋的？就是绑着怎么都行呗，把对方摔倒就行呗。就是手不能拿到这个腰部以下，脚不能勾到腰部以上，要不然危险。然后就是谁先这个3点倒立谁输。那就这么摔呗。对，咋摔都行那个，那咱俩先演一下好了。就大概就是咋的，就是不能不是我知道你这个玩法，就不能挨上，然后谁把谁抱住。不是，那个谁抓谁有利位置，谁会更那个啥一点吗？你比如说你还让我先抓。不行。有气势了啊！他这走道你就。丢住了！先抓住他的带子，追他！哎呀！好危险，第一招！好。别着急都不能动的，先你用这个脚啊，先来，来，哎！